手术前就是每天晚上都会打呼，非常大声，然后有时候老婆都没办法睡觉，然后会有呼吸中止的状况，睡到一半会喘不过气来。那目前都睡眠还算正常，然后问老婆的反应，她也是觉得说那个声音小很多，对，但是不会到完全没有声音，可是已经是可以入眠的状态。那目前还在恢复中，所以睡眠的时候单纯用鼻子呼吸是没有办法，有时候嘴巴还是要靠嘴巴辅助呼吸，但是起来之后嘴还是会比较干，对，但是状况已经好很多，至少有比之前好了8成。